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传奇故事》，我是主播金飞。婚姻呢，是人们从古至今一直在讨论的话题。对于婚姻，大家总是有很多的困惑。这网络上不是有一句很流行的话吗？说婚姻就是一场修行，这修行的好，两个人就可以相携一生，白头到老。可是修行的不好，那给人带来的痛苦也是一生的。来说我们今天这件事儿啊，这件事儿的开端嘛，年代比较久远，那是1999年五月份的一天。湖北省黄石市公安局西塞山分局呢，突然接到了一个紧急的报警电话。有人说呢，他们家里头啊被歹徒闯入了。报案呢是一位姓吴的女士，家住当地一个叫做联合村的地方。当时在电话里的吴女士非常的惊恐，说让警察赶快去，因为据说她丈夫受伤很严重。得知这情况，警方立即就赶赴现场。案发地呢是在当地的一栋居民楼里头。当大家走进受害人家的这个时候呢，眼前的那情况很是惊人。地上啊有到处是血迹，房间里面有明显的翻动的痕迹，啊，还有洒落一些钞票。而吴女士的丈夫赵某呢，据说身中数刀，已经被送到医院里去抢救了。而此时的吴女士也是一副惊慌失措的样子，她说她也不知道怎么会发生这么可怕的事儿。据她说呢，那是当天那个凌晨时分，她和丈夫和儿子都在卧室里睡觉，突然呢有人潜入他们家进行抢劫，并且和她丈夫赵某发生了打斗。丈夫为了保护他们母子两个，自个儿挡在前头，结果不幸受了重伤。凶手一看这情况也害怕了，赶紧就逃走了。吴女士这才赶忙报警，叫来了这个医院的救护车，送到医院里去抢救。当时抢救的车来得很及时，所以说那个捡回来一条命嘛。当时被害人呢昏迷的时间比较长，就不好跟我们啊这个交流。赵某还在昏迷之中，所以警方只能从吴女士那儿了解更为详细的情况，比如说知不知道凶手是谁呀，有没有看清楚他的长相啊。但是吴女士说，因为事情发生在半夜，来不及开灯，所以她没有看清楚凶手的长相，也不知道对方是谁。那这个怎么办呢？难道这只是一起偶发的入室抢劫伤人的案件？乍听上去嘛像是这样，但是在接下来的调查过程当中，警方却觉得不太对劲儿。怎么呢？首先，如果按吴女士所说，这起案件是由入室抢劫引发的，那么为什么事后警方勘查他们家的那个门窗的时候都是完好的，没有任何破坏的痕迹呢？嫌疑人要进入室内，他要么翻窗，要么就是入门，他这个楼房结构的是吧？不可能的，那总有个破门的或者是开锁的，这些的都没有这方面的痕迹物证证明啊，是通过这个破坏性的或者是技术开锁之类的。其次，既然是入室抢劫，那对方肯定就是冲着钱来的。虽然警察到达现场的时候呢，是发现地上散落了一地的钞票，但是为什么这些钞票他们不捡走啊？而且当时这个吴女士的丈夫赵某已经身受重伤，按理说嘛，没有反抗能力了呀。现场有大量的钞票扔在地上，如果是为了投财的话，犯罪嫌疑人肯定会把那些钞票钱要拿走的。另外更让警方感到怀疑的是，事后他们勘查吴女士家的东西嘛，虽然看过去的确是被翻动得很凌乱，但是不同寻常的是，被翻动的那些物品，注意哈，他们都很像是事发之后才被丢弃在现场的。可吴女士明明说，凶手看到丈夫身受重伤之后就停止了犯罪行为，立即逃离了现场。很明显，受害人受伤了以后出了很多血，再丢的东西肯定在上面，那就是后来这个人为啊伪造现场的。如果这现场真的是事后伪造的，那说明什么呀？难道说吴女士在撒谎？可她为什么要撒谎啊？如果所谓的入室抢劫不存在，那她丈夫究竟是怎么受的伤啊？更何况赵某的伤势非常严重，身中数刀，据说送到医院的时候已经是失血性休克的状态了。这说明对方下手非常狠。受害人的受伤的程度21刀，目的就是想要他啊致死他。一个抢劫为了金财，他不至于要把人弄死。
是啊，这种种的疑问就让警方感到非常的困惑了。当时他们只好再次询问吴女士，希望能够得到解答。嗯，但是这时候吴女士的表现就更加奇怪了。在回答这问题过程中是支支吾吾的，看到我们审讯的这种气势啊也不对以后啊，很慌张。吴女士如此慌张，她究竟隐瞒什么呢？那一方面对吴女士的这个调查还在继续，另外一方面呢，警察也加大了侦查力度。如果能够尽快抓到凶手，那么真相一样能够水落石出。果然，就在吴女士家这栋居民楼的楼顶上，警方发现了一样东西，那是一把带血迹的水果刀。哎，值得注意的是，经过比对，警方发现这水果刀上的血迹并不属于赵某，而是另有其人。会是谁的血迹呢？吴女士家没有其他人受伤，警方就怀疑呢，很可能就是犯罪嫌疑人留下的。嫌疑人在作案的时候看来也是受了伤的。那么这样的话，沿着这条线索去找就好办了。受伤之后，嫌疑人会做什么呀？肯定得找地方去医治，大医院他肯定不敢去。小诊所那倒很有可能。果然在排查到吴女士家附近的一家小诊所的时候，警方发现当天晚上的确有人到那儿爆炸过。谁呀？警方很快就找着了，是和吴女士同住联合村的村民，一个姓陈的男子。那这个陈某是当晚入室抢劫的那个凶手吗？案发八天之后，警方在陈某的老家把他抓获了。然而面对警方的审讯，接下来陈某的交代就大大的出乎了人们的意料了。陈某说，当天晚上他的确是潜入了吴女士的家，也参与了伤害赵某，但是嫌犯不止他一个，还有一个同村的姓卢的村民。而且警方之前的那个猜测没有错，当天晚上他们俩潜入吴女士家根本不是像吴女士所说的那样是入室抢劫，而是冲着吴女士的丈夫赵某去的。然而最令人惊讶的是，陈某交代指使他们去伤害赵某的不是别人，正是吴女士自己。我们又把吴某再次传唤过来，这个时候我们就对他换了一种方式，不以被害人来了，因为他有太多的疑点行径，我们在进行了讯问。龚鑫他承认了当时5月28日凌晨报入室抢劫是假的，其实真实的案情就是他背着自己的老公和在外面有一个情人叫卢某，两个人已经发展情人关系有一年多了。吴某交代他和卢某合谋做了这起案子，陈某呢是案件的一个帮凶。事情听到这儿的确让人非常震惊，吴女士居然也是犯罪嫌疑人。可是怎么会呢？据警方了解，在外人眼中嘛，吴女士一直是个很本分的家庭主妇，她和赵某呢，那也是模范夫妻，是一个非常幸福的家庭，让人羡慕。那她怎么还会跟卢某？这里边的内情就没那么简单了。不过在对吴女士展开详细审讯的同时，警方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那就是抓捕那个卢某。这个案子他是主要作案人。当时呢，专案组马上就组织警力对卢某家进行了布控，可是没想到呢，却被他给跑了。通过各种公安机关的侦查手段进行抓捕，都没有找到他的踪迹。更让警方没想到的是，在之后很长的时间里呢，也不知道卢某用了什么障眼法，警方就是找不到关于他的任何线索。期间每一任辖区的刑侦队的队长都会到卢某家里头跟他的父母谈心见面，打听卢某的下落，叫他们劝他投案自首，并且采集了卢某父母亲的这个血样留存做对比。但奇怪的是，这卢某还真就像人间蒸发了似的，非常的不正常。卢某的身份从99年往后的十几年，他的身份从来都没有全国的任何一个宾馆、酒店、飞机场、火车站，没有任何线索，从来没有使用过。这个人就完全身份是凭空消失了，人完全躲藏起来了，从来没有用过身份证。他身份证在全国公安系统网里面玩十几年都查不到，没有一丝线索。那卢某到底躲哪儿去了？他还活着呢。那他到底用什么办法能把自个儿的逃亡轨迹抹得这么干净？
而那位吴女士啊，落网之后她又是怎么交代的呀？她为什么要做出如此违背人伦的事情来？哎，刚才我们说到吴女士承认，的确是她联合卢某一起企图谋害丈夫赵某。嗯，所有人都很震惊。哎，吴女士为什么会做出如此违背人伦的事儿？哎，要搞清楚这里头的复杂内情，这首先就要从吴女士和丈夫赵某的这段婚姻说起了。吴女士说，和很多人的婚姻一样，她和丈夫赵某嘛，本来也有个很好的开始。说起来，俩人还是患难夫妻呢。嗯，他们俩刚认识的时候，赵某是个一穷二白的小裁缝，可是吴女士呢丝毫没嫌弃他。认识九个月之后，他们就登记结婚了。婚后呢，吴女士在家操持家务，赵某在外头做裁缝生意，生活上虽然辛苦，但是吴女士心里头就感到很幸福。虽然那个时候很苦，但是我总感觉不觉得苦，因为我丈夫对我很好，我总想着我们两个人一起努力，以后的日子总是会越来越好的。而婚后呢，赵某的确没有让吴女士失望，凭借着聪明肯干和勤奋努力，两年的时间就从个小裁缝变成了一个拥有一家独立店面的老板。哎，不过也就是在这个时候，吴女士发现随着赵某生意越来越好，这夫妻俩之间相处的时间呢越来越少，赵某对她那态度也变得越来越冷淡了。再后来回到家的时候，连话都不愿意跟我多说，很瞧不起我。作为一个家庭主妇，就知道在家带孩子，就知道每天唠叨他。他一个人在外面忙得要死，说我还不理解他。后来他总是出去和别人一起喝酒，每次回来都是喝得烂醉，对家里不闻不问，对我也是越来越冷淡。我当时就是在想，以前苦的日子都一起熬过来了，怎么现在日子越来越好了？怎么两个人反而越过不下去了？更让吴女士难以承受的是，据她说嘛，发展到后来，赵某经常会对她拳脚相加，说的难听点，根本就没把她当人看，就更别说夫妻间应有的尊重了。她说的让我最受不了的一句话就是说，她说如果没有她的话，我就得上街要饭。而吴女士说呀，让她印象最深刻的是有一次，丈夫又是深夜喝醉酒回家，一个过激的举动，终于让她对丈夫产生了深深的恨意。喝醉了回到家，大半夜非要洗脚，我把洗脚水给他端上来的时候，我就劝了他几句，劝他平时少喝一点，其实他一下子火气就上来了，一脚就把水盆踢翻了。我当时蹲在地上，洗脚水溅得我头上身上全是，当时对他就有了恨，我想和他早点离婚，感觉自己每天过得连猪狗都不如。可是如果离婚的话，一方面就如赵某所说的，吴女士已经很久没有出去工作了，如果脱离了赵某，那肯定会失去现在的生活，而这呢也是她不愿意的。另外呢，当时他们这儿子才5岁，如果离婚的话，孩子怎么办呢？谁来照顾他呀？想到这种种，最终呢她还是没有这个勇气。不能离婚，内心的痛苦和压力就更是无处诉说。据说呢，他曾经试过大把的花钱来宣泄情绪，但是那解决不了根本问题。直到一个人的出现，谁呀？就是那个卢某。吴女士说，起初她和卢某不认识，卢某在当地一个菜场啊卖猪肉，吴女士经常到他摊子上买肉，一来二去的就有点熟悉了。不过刚开始呢，也只是商贩和顾客的普通关系。直到有一回，她在家里头又受了丈夫赵某的欺负，不巧呢被卢某看到了。